包容，这是台湾人民关怀人类心了你，这是台湾人民永远成功妙的声，这是台湾人民永远成功妙的声。阴阳日月最长生，阴阳日月最长生，可惜天理难分明，可惜天理难分明，今有真圣为古子，今有真圣为古子，一出天下定太平，一出天下定太平。南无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南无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各位维新圣教第二、第三期的师训班，所有贤师同修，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今天戊戌年九月十九日，是观世音菩萨的圣诞日。今天的观世音菩萨圣诞意义非凡。观世音菩萨的慈悲，道教慈航，来地球上有多少劫了？他来到地球上，比王禅老祖还早。在他尊奉西方极乐世界教主阿弥陀佛的交代，来到娑婆世界，来这里度众生，度所有有缘的，大家从天上界、法界、虚空界，来到地球上修行。告诉大家回家的路在哪里，就是西方极乐世界。所以观世音菩萨他就先下来，他来最起码在中华民族的岁月就有，也是七千多年，到现在有八千多年的了，甚至上万年。这是我们大家所忽略的。所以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他在地球上处处皆在，无所不在，他应化百千万亿的化身，随时在我们身边，随时在地球上的任何一个地方。所以观世音菩萨他的慈悲目的就是来地球上提醒众生，大家从天上界来世间修行，不要忘了回家的路。但是我们在世间上都会忘了回家的路，被世间的名和利全部绑住了。有如十八罗汉，也是观世音菩萨的大护法，他们来世间上又忘了回家。问十八罗汉，你为什么不回家？因为他们认为世间很好玩。又五百罗汉，阿弥陀佛的大护法，五百尊者也来世间上投胎转世，共同来守护着地球的平安，
保护这个地球，让所有大家来到世间，啊，不要受到各种的磨难，让我们的灵性，还有我们的祖先，啊的灵性呢，坠入漩涡里面，啊，永远回不了家，那就是地狱。我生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先下来，阿弥陀佛的慈悲也是看到娑婆世界这么多的人，啊，这么多的众生，无论人冤灰转动诸灵，啊，或是其他动物之灵的灵性都是有佛性的，可是呢，啊，我们都忽略了，为人的投胎为人的最尊贵的为人，可是不知道修行回家的路，啊，其他动物的，因为他的灵性就盖住了，每天只知道吃、逃、跑和打架，啊，还有打仗。还有抢等等呢，啊，这一种恶劣的行为，所以西方极乐世界教主阿弥陀佛，啊，看到来地球上的众生们这么可怜，才派身边左边啊他的大护法观世音菩萨。啊，来地球上来接引众生，用尽办法，啊，告诉大家，啊，赶快回家，啊，找到回家的一条路，否则的话，会坠入，黑暗的地狱的时候，那真是可怜呐，啊，啊，所以，观世音菩萨，他来到世间。有最起码有八千多年的岁月，啊，应化不同的身份来告诉人，因为现于过去文化没有发达，资讯不发达，所以才会有各种的礼节的战争。有礼节的，啊，恩怨情仇，没有办法去化解，啊，所以因因果果，果果因因，一直循回轮回啊。所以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不是我们一般人所了解的，啊，那么肤浅。那么今天。戊戌年的9月19日，啊，我务必要把这个讲清楚、说明白，那我们的同学们，啊，我们才能够，啊，引渡、超度你们的家人，和引渡、超度、拔渡，啊，你们的列祖列宗诸祖灵，啊，我们大家共同的祖灵，等等呢。啊，这个问题，这个天命啊，确实是一件很大的工程。还好今天有真正鬼谷子王禅老祖呢，他也是阿弥陀佛身边的大护法，啊，他也来世间7350多年了。就是伏羲氏族，当时投胎转世在世间，投胎为伏羲氏族，所以啊，啊就悟了大道，再以中华文化啊的思维渊源呢，啊这个根源呐，啊就是《易经》，啊《易经》八卦源头。就是从王禅老祖
开始，啊，传到现在来，将近有7355年的岁月。所以，今天，这个观世音菩萨的圣诞，和阿弥陀佛，啊，王禅老祖，这个三合一啊，都是在我们的心呐、啊。所以今天我要详细的为各位来解说清楚，啊，祝福各位。各位维新圣教育经大学第23期书信班的贤士同修，啊，各位同修，你们用更多的时间虚增，放假的时间回到长吉山千佛寺千佛禅堂，啊，在这里我们一起共修，来了解，啊，追根溯源。我们的根都是最起码我们跟王禅老祖学缘，我们的根最起码都有7355岁的啦。所以在座的同修，你能潜水呢？没潜水，你想要去？因为你刚才，啊，你念开经偈，王禅老祖赞偈。阴阳日月最长生，长生是永恒不灭的，不生不灭的，是我们的灵性生命。可惜天理难分明，可惜呢，我们不了解这个道。啊，所以若有尊圣鬼谷子，一出天下定太平。若有尊圣鬼谷子，啊，一出来的时候，天下就太平。啊，这我们自己的灵性也就太平了，自己的心也就太平了。那么现在王禅老祖已经出来了，啊，那我们就尊王禅老祖，今有真正鬼谷子。所以在这几句的内涵里面，已经清清楚楚的告诉我们，我们现在大家所有书信班的同修，啊，你们接到王禅老祖的妙法，观世音菩萨、阿弥陀佛，啊，的妙法，那你们的生命，啊，你们的智慧，就已经有7355岁，所以各位。千岁同修们，大家好。若是你不进入中文来禅解来了解，那你难免说我今年只有几岁，我今年只有76了，在座比我多岁了也有，但是不是很多，比我少一点岁数了世间上也多得不得了，比我多岁的也多得不得了，但是我们忽略了，啊，我们的寿世和观世音菩萨，啊，的岁次等同寿的，也是无量世，普天下的苍生都是观世音菩萨的圣身、法身和化身，相对我们进入。这个法门也是观世音菩萨的圣身、法身和化身，集于一身。所以各位，我们要大家回来再参与书信班的共修呢，让各位了解到我们每个人自己的灵性是尊严的，是尊贵的，啊，不要随便糟蹋了自己的身体。而在这几年来，我们有同修连续回家了很多，他怎么回家？
喝酒啉足些，然后啉酒。我讲哎，你酒吼，啉少嘞，顾身体啦。啊，你若啉侪，你来顾山啦。结果真的啉啉都走去顾山啦。那就我们就糟蹋我们的身体。但是师爷，你顾山没顾山呢？啊，你的这个身体已经毁坏了，但是你的生命还是没有停顿，还是一直延续下去。啊，只是等待因缘时机再来游，何时再来游啊？啊，所以我们修道的，我们要知一切法，知因果，你才不会啊懵懵懂懂啊，惊在社会上、世界上走一回，那就很遗憾。那么观世音菩萨啊，他呢大慈大悲，为什么被尊为大慈大悲？他应化身有32应化身啊，人有什么困难啊，他绝对啊，听到你念他的名号的时候啊，他就会示现啊，称呼他的尊号啊，他也会现贵人在眼前啊。所以修行念佛啊的好处就是这么样。若是一个人他不信神，没有宗教观念，等到他有什么烦恼的时候，赶到呀，阿爸阿母啊哦，赶快来救我！阿爸阿母啊都欠人救嘞，你怎么去救谁？啊，你只有念观世音菩萨、阿弥陀佛，啊，这就会有人来救，啊，让你的生命、世间的生命继续延续下去。这是一般人所没有去领会的。所以王禅老祖也告诉我们，我们要修行，修正过去对神佛的礼敬啊方式啊，然后我们要去行。那么我们今天皈依在王禅老祖啊，皈依王禅老祖的最终我们的目的目标也是阿弥陀，阿弥陀佛。所以王禅老祖啊，他也是阿弥陀佛在化身，观世音菩萨也是阿弥陀佛在化身，然后我们都是阿弥陀佛啊，直接间接又化身，所以叫做无量寿，无量寿。那么各位同学们，你们今天啊，好不容易大家在戊戌年的9月19日，观音佛诞日，啊，我们在千罗大禅堂，在这里共修，我开列的将王禅老祖与观世音菩萨啊的因缘啊，我来讲给各位了解。所以观世音菩萨先来世间，一直在等王禅老祖，啊，等他7000多年，啊，等王禅老祖来世间，等7000多年，所以王禅老祖是大罗金仙，在天上界逍遥，他就不想到世间跟人家混在一起，所以观世音菩萨，啊，他自己默默无闻，啊，自己默默的。啊，在度众生。等到民国71年闰戌年，时间时机因缘到了，啊，我不请王禅老祖再示现啊，与众生啊和观世音菩萨大家相互的成就，所以才有啊闰戌年6月19日也是观音菩萨的佛诞，在台湾祖师啊的台南。
大事件啊，天人合一，而到现在我们当下，祝福各位。各位维新圣教啊，一心大学二三期的书信班同修啊，过于千岁啦，啊千岁啦，啊合起来亿万岁了啦，啊所以我们要了解自己的灵性是尊贵的，啊了解自己的本愿，为什么来世间上？要来寻找自己有多少岁呢？就是要追根溯源，啊，就是要为天下太平一大事，啊，来努力。啊，观世音菩萨在壬戌年，民国七十一年六月十九日，啊，和台湾祖师，台湾祖师他也就是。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看到地球上的众生这么有多的劫难，所以他才投胎转世为杨老文、杨公老文啊，他后来成就了，大家才知道他是阿弥陀佛啊，来世间来等王禅老祖。哦，所以这个整个因缘讲起来很微妙。啊，那么老祖再下来呢？啊，本来不下来，观世音菩萨啊，才请王禅老祖来。啊，因为观世音菩萨与王禅老祖都是阿弥陀佛身边的大护法。啊，所以我们仙佛寺维新圣殿中间是阿弥陀佛，左边王禅老祖，右边观世音菩萨。是这么来的，啊，那老祖呢？经过观世音菩萨，啊，他的慈悲，跟王禅老祖说，他已经下来好几千年，在等王禅老祖，啊，一起在这个末法时期，只有王禅老祖，啊，出来才能够让。天下太平，世界才能和平，人间才能成就为净土。啊，所以观世音菩萨的慈悲感动了王禅老祖，王禅老祖才光降下来，在台湾祖师殿。哦，这一路走来的辛酸史。太多太多了，还好嘞，啊、我嘞，喊王禅老祖天人合一之后，啊，即身即佛，即心即佛的原则嘞，啊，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啊，我一面走，一面修，啊，一面帮我啊唤醒啊灵性的智慧，然后。接着接引各位同修，各位拢是这一千岁的，你们一步一脚印的来了解、理解自己千岁的因缘果报，啊，这个是很妙的，啊，这个是一般社会你经书找不到的，啊，也是啊你所无法理解的。这并不是凭空想象，我坐在坛城千佛禅堂，诸佛菩萨列祖列宗诸祖灵，共事之下，我把这个天机密啊讲给各位千岁、各位贤士同修啊，你们了解，安在不？让各位同修，把老祖的慈悲，啊，为了要让世间人
更多的世间人啊能够得到平安，在没有烦恼、没有恐怖不安、没有颠倒梦想的情况之下，来体验人生。除了各种的教义啊，大家要和谐、要平安、要啊倡导和平、相互尊重，所以有孔子啊他的儒家思想、释迦牟尼佛的佛家思想啊，各种啊百家思想都在唤醒我们的心安良心。可是还是到现在来还是那么乱啊，因为大家忽略了灵性的存在伟大、灵性的尊严，就是每个人的灵性啊，追溯回去，每个人的灵性就是我们的祖先，也是同样的灵性，也都是同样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化身来世间投胎转世，才有佛说阿弥陀佛身金色，相好光明无等伦，白好婉转五须弥，甘露澄清四大海，光中化佛无思议，化菩萨众亦无边，四十八愿度众生，九品咸宁登彼岸，才有这个赞佛偈。这赞佛偈是在赞叹的我们当下人，还有我们的列祖列宗已经往生的祖先，还有已经身体毁坏了灵魂界恶鬼道、畜生道、六道群灵，在唤醒大家要有觉悟，一觉自己的本尊灵性就是阿弥陀佛。所以啊，我们基于啊天下太平的理念，就是要先唤醒所有人类，明养两界，明啊界就是我们的祖先祖灵灵魂界的三界万灵，阳界就是人啊，人的灵性啊，灵魂阴界的灵性都是阿弥陀佛的化身啊，每个人的本尊都是阿弥陀佛啊，所以老祖王禅老祖啊，他的度人救世方式不一样啊，观世音菩萨的救世方式不一样，所以王禅老祖就以中华文化道统为基础来演化普度众生，来唤醒众生觉性觉灵啊，所以我们才在2003年尊天华子，从2004年1月1日起开始啊举办中华民族联合祭祖大典，追根溯源，回归到5000年前，中华三族，黄帝族、先人黄帝族、炎帝族啊，以蚩尤帝族三族的时代啊，这个文化我们要把它啊唤醒。所以我们才举办了中华民族联合祭祖大典，到今年已经有12坛了啊，所以我们接着要办中华民族联合祭祖大典第13坛啊，办到什么时候？办到天下太平啊，祝福各位。
各位维新贤士同修，祭祖的目的就是要追根溯源。在最近以来，中国大陆各阶层也都在提倡孝道文化，大孝文化了。我们在台湾已经提早了十多年了，由维新圣教祭祖总会承担这个天命。这个祭祖大典是邀请中华民族15615姓氏列祖列宗诸祖灵前来祭祖坛城，香花行，香花迎，然后歌舞升华代表整个的三祖儿女的各界善男子善女人一起在列祖列宗前我们表达心声。但是要招请那么多的列祖列宗先灵来不是简单的事，不是我们一般的作息啊，轻轻锵锵就可以请来王禅老祖开示要名扬两地崇光照，必须要在祭祖前一个月在禅机山仙佛寺总本山千佛禅堂深谈恭送维新圣教三十经然后来讲经，香花请香花迎，供养斋串所以这个整个的程序必须要依照宗教修行的力量和法义才能招请列祖列宗诸祖灵全部进入坛城。所以我们每年的祭祖大典前一个月都在10月15日三官大帝人官大帝下平安的时那天开始深谈，由维新圣教幻变学院严嵩院长带领着幻变法师一起诵经，还有我们所有各分寺道场住持法师还有贤士同修轮流来做护坛每天护坛供养斋串一天供养百桌以上，一个月就3000多桌以上，需要很大的人力和诚心和用心然后在11月17日阿弥陀佛圣诞的时候一起将列祖列宗诸圣灵皈依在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金莲座下，观世音菩萨接引，王禅老祖接引这才能够名扬两界同观照。然后在元旦的时候奉送祖灵到林口大体育馆36000众国内外的三祖儿女代表很诚心的林口大体育馆来祭祖大典所以这个祭祖大典和一般的庙庙
庙会不一样，啊，是有水准，有真实意，也经过宗教的法仪，啊，经过王禅老祖所领的天命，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加持，诸佛菩萨的加持，啊，所以接引所有的祖灵到西方极乐世界佛净土成就。所以在农历的今年10月15日，啊，就是三观大帝的圣诞日，我们在仙佛寺，啊，尊天法子，啊，来深谈，啊，来超度，同时仰仗天威、神威、佛恩，啊，让各位接受你们的祖先，啊，家中的祖先，还有多生父母，以及冤亲债主，啊，家中第七族等等，啊，各地工厂地基组等都能够进入坛城，一个月的受纳祭拜供养，然后到1月1日元旦的时候，下午1点到5点，啊，我们就在36000众。啊，同心同德，追根溯源的法仪中，啊，进入坛城，受纳我们的祭拜，表达心声，爱好和平，这样才能够名扬两界同观照。啊，这样一步一脚印，按照天意的法仪呢，啊，我们这样做。是很辛苦的，但是很有代价和价值的。啊，我们尊重、尊敬所有的列祖列宗诸祖灵，尊重、尊敬三界万灵众等，我们不分等级，仪态给予普度群灵，所以我们最后一天。11月17日那一天，阿弥陀佛圣诞就有皈依以外，还下午呢，我们就要举办深谈、宜家宴口、普渡施俗，所以欢迎各界你们要参与超度供养普桌的随顺因缘啊，这个。就是追根溯源，要记住啊！现在这里坛城，我们以香花钱、香花银啊、金宝供养啊，这样才能够真正做到名扬两界同观照。所以今年凡是参与祭祖大典的同修，啊，我们今年参与超度各姓氏祖先的同修们，啊，我会送一罐太极金沙，啊，这个给各位，啊，作为在家里保家保身之用啊，祝福各位。戊戌千秋吉祥。各位唯心贤士，各位十方善知识，农历的10月15日开始深谈，在仙佛寺千罗禅堂，每天24小时的在这里要护谈，啊，恭请
招请各姓氏的列祖列宗诸祖灵，中华民族15615姓氏诸祖灵，还有及15615姓氏派下无量数的祖先圣灵前来法会坛城受纳祭拜和供养。啊，这是殊胜的，这是庄严的。所以各位，你们要将你们的祖先堂上祖先受个年位在这里一个月的时间啊，参加我们的超度法会、诵经、供佛、供祖的法仪啊，凡是今年黄山老祖开示啊，参加啊祭拜祖先受年位的，我们就会分送给各位啊，这个太极金沙啊，你们回去了放在家中可以有什么用途，到时候会告诉你们啊。所以这个老祖的慈悲、老祖的爱，这是关心到家家户户的平安，啊，关心到各位我们的名扬两界啊的同关照。那么我们2019年的1月1日祭祖大典，我们所有书信班的同修啊，你们都要上台祭祖。啊，用你们的爱，用你们的慈悲，啊，代表15615姓氏列祖列宗，啊，上祭祖坛城上来祭拜，来供养香花果串，啊，我们就请书信处延平法师，还有祭祖总会啊秘书长延义法师啊，来好好规划。而且我要求我们的所有的书信处的书信班同学们啊，你们最起码一个人要一花开五叶，结果自然成，这就是道，道，道。一花开五叶，结果自然成。你们一个人度五位，参加祭祖大典，百千万劫难遭遇的，啊，所以希望啊我们的啊书信处的同修，我们的书信处的处长法师们啊，与所有我们的啊千岁啊，大家不要虚报啊，大家爱真实不虚，要为了诚心，那你们的功德无量，你们未来利他。利他不是只有说利谁，而是利他包括我们的祖灵，我们的祖灵也是他。哦，虽然利祖灵不简单呢，你买个阳春面他也吃不到，牛肉面他也吃不到，只有一个法会的因缘法，王禅老祖做主，观世音菩萨的慈悲接引
加持灌顶，所以我们的祖先才能够受纳我们的祭拜和供养，而能够心开意解随佛往生。尤其今年的祭祖大典，我们增加了要超度各姓氏，不是一而已，还有派下无量数的列祖列宗、祖祖孙孙、朱连文都会来参加我们的祭祖大典的超度法会，啊，然后奉送回归南天净土，然后转生西方极乐世界佛净土啊。南天净土是王禅老祖所建设出来的啊，然后回归极乐净土啊，这是玉皇大帝引我混元啊，这带着所有唯心弟子，带着所有我们的千岁们一起共同的天命。所以希望今年第十三坛的祭祖大典啊，我们一定要达到圆满啊，绝对不可以轻轻拆拆。也欢迎各界朋友啊，你们一起来参加2019年的中华民族联合祭祖大典第十三坛的祭祖大典。在这个真实意啊，真实不虚啊，不是一般啊轻轻锵锵的而已。所以我们祭祖的时候也是用香花钱、香花银、歌舞升华啊，由维新圣教世界和平促进会所有的贤士同修一起共唱圣歌啊，来供养、来招请，那达到天人同欢啊，达到世界真和平在我们的当下啊，这是我们祭祖大典的真实意啊，祝福各位。本段节目由台湾